症的这个诊疗的相关补助，2个礼拜内把整个弄出来。行政院长苏贞昌正式才是要扩大补助，提高生育率。因为根据统计，今年1月新生儿首度跌破1万人，而去年结婚率更创下11年来新低。而这次针对的正是产检和不孕症治疗。因为像这样产检照超音波可不便宜，一次大约2000元起跳。另外像是羊膜穿刺检查，更是动辄近万元，对妈妈来说是一笔不小负担。另外，根据统计，全台更有10%到15%的人是不孕症患者，相对于每7对夫妻就有1对不孕，而要做试管婴儿，一次费用约15万元左右，也不是一次就能保证成功。为了要提高诱因，苏贞昌要求扩大产检补助和不孕症治疗补助，针对育婴留职停薪，也要修法更弹性。预估相关预算将在2023年达到850亿元。光是还没生小孩就要有产检那些费用，所以我觉得会有帮助，就额外的补助就可以减轻压力。这样，我是蛮赞成这个方向，应该多少会增加一些意愿的。对于政府打算扩大补助，不止民众乐见其成，朝野立委也难得立场一致。我们乐于见到行政部门采取各种方式，不论是产检的补助啦，或者是公托的这个推动啊等等，来照顾更多年轻的这个爸爸妈妈。任何有关于鼓励大家生育，然后养育的事情，我们绝对赞成。政府拼全力从育儿津贴扩大公幼，到现在扩大补助产检和不孕症治疗，多管齐下，也是要避免少子化成为国安危机。